是新店北新路的一处大楼，今天下午5点多发生起死亡案件。警方抵达现场，发现一名66岁的刘姓妇人倒卧客厅，已经明显死亡。初步研判已经死亡多日，但妇人并非独居。警方发现跟她同住的还有69岁的许姓丈夫。警方将人带回制作笔录后，监视小组也到场拉起封锁线采证。离奇的是，丈夫疑似半尸2周，直到死者姐姐报案后，此事才曝光。来听附近店家怎么说。今天刚好警卫接到他姐姐的一个通知，说好几天他那个什么妹妹没有跟他联络赖，他没联络赖的时候，对不对？这警卫就他就请警卫上去看看，结果警卫按门铃的时候，他老公呢也不知道该怎么，反正一开门的话就跟警卫说吼，他老婆一直躺在那边，是不是生病了？要不要送医院？他就警卫一看的话，就是整个肚子都空起来了，那估计就已经死亡。警方调查，死者罹患癌症跟多重慢性病，跟丈夫关系不佳。邻居也说，常常听到妇人大吼大叫，而丈夫都在一旁沉默不语。而丈夫也跟警方供称，当时老婆从客厅的椅子上跌下来，以为他会自己爬起来，就没有上前帮忙。但警方依据遗体的状况研判，妇人已经死亡超过2个星期，恐怕半尸也超过2星期。目前初判没有外力介入，但无法单从外观看出是否有外伤，相信死因还有待进一步相验才能理清。